第一回主要讲述行善的真义，强调行善应该着眼于实质的帮助，而非追求虚名。故事中提到，一位称为王妈妈的妇人，虽然热心行善，但对乞丐却不以施舍，认为施与僧道能消灾延寿，却忽视了真正需要帮助的贫困者。与此形成对比的是，另一位名为王无举的男子，他对乞丐展现了同情，主动提供住宿和食物，并提出要帮助他们创业。最终，乞丐们表现出对于世俗名利的淡然，强调不求他人知晓自己的志向，并展现出与世俗生活不同的价值观。故事传递出行善应着重于真实的关怀与实际的帮助，而非形式上的施惠。现在，我们就仔细聆听七真实传的故事内容。行善当从实处行，莫估虚臾图声名。虚名虚臾成何用？反惹穷人说不平。这几句话讲的行善要有实事，若只图做得好看，欲人知晓，即是孤虚名也。有其名而无其实，只在闹处作曲，那极苦极穷之人，有不能备其责者众也。虽费了许多银钱，毕竟未曾做到正经善事。既做不到正经善事，有当面错过之叹。习严宋之末，陕西咸阳县有个大魏村，村内有100余家人户，大败姓王，也算得一大族。这王族内有个居孀的妇人，年40余，膝下有一男一女，也曾男婚女嫁。因这双妇心性慈善，见了别人的小男细女，当成自己亲生的一样，不停而长女短的哄他们。那些小娃子啼哭时便要喊妈，他就随口答应，因此人人都称她为王妈妈。这王妈妈家婆丰厚，平生也爱做善事，最喜佛道两门，常好斋僧布道，拜佛看经，人人都说她行善，就有许多僧道登门募化，又有若干贫穷来村乞讨，或多或少她也随时周济。那年残冬之际，天霁大雪，王妈妈站立门首，见2个乞丐从雪地驶来求其周济，王妈妈则以不去用功度日而来沿门乞讨，非好吃而懒做，必游手以贪闲。那有许多闲茶空饭侍奉你们。话未说完，有僧道数人前来募化，王妈妈给予钱米。僧道去后，二盖问曰：单婆婆，喜施僧道不计贫寒，其故何也？王妈妈曰：非我喜施僧道，僧能念经，道能修行。我虽然不施他们一点钱米，僧可与我消灾，道可与我延寿。若周济你们，有何益哉？不过在我门上喊得热闹。二盖曰：施恩不忘报，忘报非施恩。你今略给1盏米，略施几文钱，遂欲消灾延寿，岂不谬乎？布道斋僧结善缘，贫穷孤苦亦堪怜。只施僧道不怜苦，施却善功第一先。且说二盖见王妈妈不肯周济，只得往前行。步数多来到一个朱漆门楼，大喊了一声：爷爷，求周济。不久里面出来一人，这人生得面赤须长，神清气爽，有容人之量，豪侠之风，年纪不过40上下。其人姓王名吉，字之明，号德胜。幼年曾读诗书，功名不就，遂弃文习武，得中武魁，身为孝廉。这日天降大雪，十分寒冷，同妻子周氏、儿子秋郎在堂前围炉烤火，忽听得门外喊叫：爷爷求周济。王无举闻此言甚蹊跷，出外来瞧得2乞丐站立门口。王无举问他们到底是求爷爷周济，或者爷爷求周济。盖者答曰：话不可详，详必深疑。王无举见他言之有理，遂不复问。其时风大雪紧，雪随风舞，满天梨花纷纷坠地，山绝鸟迹，路断人踪。王无举见二盖一指一层，怎挡此严寒？忽起恻隐之心，对二盖者曰：那些闲话不提，这般大雪如何走的？我这门楼侧边有间空房，房内堆有乱草，可以坐卧，二位何不请到里头避一避雪？二盖者答以最好。王无举即将空房打开，二盖者入内期止。王无举转回厅堂，使家童玉娃拿了些饭食出来，
与二盖吃。几人使艺能疏财，肯把贫穷请进来。只有当年王武举生平慷慨广培灾二盖者，在王武举家内住了2日。天使金朗意欲告辞要走，只见王武举走进来，后面随着玉娃捧来酒食。武举对二妻盖曰：余下连日有事，少来奉陪。今日闲暇，欲与二位同饮一杯，叙叙寒温，可乎？二位妻盖连声称妙。王武举即叫玉娃摆下杯筷，二妻盖更不逊让，也不言谢，径自吃起来，请客连敬2壶。王武举又叫玉娃添酒吐来，二盖豪饮之际，王武举曰：二位乃有姓甚名谁？平生会做些什么生意？盖者答曰：咱2人并不会做啥，他叫金仲，我叫吴兴昌。王武举曰：我意欲与二位凑点资本，做个小生意度活口实，岂不强于乞讨？未知二位意下如何？武举话毕，金仲摆摆手儿，口中说道：不妙不妙，我生平散淡惯了，不能做此半手半脚之事。王武举见金仲如此说，如他不肯做生意，又问吴兴昌曰：金兄既不能做此小生意以过日时，未时吴兄肯做此否？吴兴昌曰：我之散淡更有甚焉，常闻家鸡有时汤锅尽，野鹤无粮任高飞。若向蝇头求微利，此身焉能得逍遥？王武举叹曰：闻二位之言，足见高峰。然而如今世道重的是衣冠，喜的是银钱，若二位这样清淡，谁能食之？吴兴昌曰：我等是不求人知者，欲求人知，亦不落于乞讨也。王武举听他言语超群，也不再言，即命玉娃收拾杯盘，同入内去。到了次日，二盖告辞起身，王武举送出村外，犹恋恋不舍，又往前送了几步，猛见一座桥梁挡路。王武举暗想村之前后原无桥梁，回头望大卫村，却在隐微之中，不甚明白。正在疑惑之际，吴兴昌进回，孝廉公快来。王武举掉头看时，见2人坐在桥头。金仲拍手歌曰：钱财俱复散，衣冠终久坏。怎如我2人，直身于世外？不欠国家粮，不少儿女债。不说好和歹，不言兴和败。不与世俗交，免得惹人怪。一件破袖袄，年年身上载。烂了又重补，洗尽太阳晒。白日遮身体，晚来当铺盖。不怕贼来偷，也无小人爱。昌存凌云志，一心游上界。若人知我意，必要低头拜。我有无穷礼，使他千年在。惜乎人不识，以恩反为害。王孝廉屈步上桥。吴兴昌曰：孝廉远送，当酬一酒。说罢，即于袖中取出一小锡瓶，上覆酒杯，取而斟之，满煮佳酿，递与孝廉。王武举接过手来，一饮而尽，连饮3杯，醉倒桥上，昏昏欲睡。忽见吴兴昌走来，一手拉起，说是休睡休睡，可同我们去观一观景致。王孝廉醉态朦胧，随着吴兴昌行步数步，见一座高山峻急，挡在路前。王孝廉惊曰：如此高山，怎得上去？金童曰：跟我来，自可上升。王孝廉果然跟着他走去，毫不费力，顷刻走上山顶，见顶上甚是平坦，有一个大池，满煮清水，水内开放7朵金色莲花，花大如盘，鲜丽非常。王孝康心甚爱慕，连声赞曰：好莲花好莲花，怎能摘朵于我？孝廉话未说完，只见吴兴昌跳入池中，将7朵金色莲花一齐摘来，交与王孝廉曰：一并与你，要好好护持这7朵莲花。有7位主者，丘刘谭马好王孙是也。此7人于汝有师徒之分，他日相遇，尚为开化，才不负我负汝莲花之意也。孝廉将莲花接过来，抱在怀中，急欲归家。临行又问吴兴昌几时再会。吴兴昌曰：会期远不远，只有2个3，仍从离处遇，桥边了万元。
王孝廉听罢，一步下山，忽被路旁葛藤一绊，一跤跌下山去，不知性命如何。且听下回分解。